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这一期呢，又是咱们的成王之路系列。咱们的成王之路啊，也马上要接近尾声了。非常感谢各位啊一直以来的陪伴和关注。现在咱们还剩下响鬼、法爷、甲斗3位骑士的表盘。今天呢，先来获得一下响鬼的力量。你还别说啊，这响鬼的外观配色吧，我还挺喜欢的。这个整体呀、也比较符合那个咱们这个响鬼自身的这个颜色。好，上才艺联动腰带。由于啊，漩涡王表盘暂时不在手边，先拿咱们的瘪王来代替一下。